大家好，今天呢要为各位介绍的是 ActionTech ScreenBeam Mini 2 Continuum Edition 无线显示接收器，它提供了无线显示投影功能，以及 Windows 10 UIBC 双向无线讯号回传功能。稍后我会为大家展示这两个功能。首先呢，我们先看一下包装的内容物。打开包装之后呢，首先会看到一个快速安装手册。接下来呢，就是 ScreenBeam Mini 2的 Continuum Edition 的接收器。盒子下方呢会有两条连接线，第一条呢是 USB 的电源线，以及提供了无线讯号回传的连接线。另外一条呢是 HDMI 的延长线。好，接下来呢我就为大家示范ScreenBeam Mini 2 Continuum Edition 的连接方式。首先呢，先拿起这个 HDMI 的延长线。将 HDMI 的延长线的公头呢接近显示器后方的 HDMI 端口。在后方呢有标示 HDMI， 将这个公头呢接近 HDMI 的端口。好，紧接着呢，将 ScreenBeam Mini 2呢Continuum Edition 呢接上 HDMI 延长线的母端口。好，接上后呢，将 USB 的电源线，在 USB 的公头部分呢接进 AC 的电源转换器，然后呢，在另外一端有一个 Micro USB 的小的公头，接进呢 Mini 2下方的电源接口。好，接上之后呢，就会看到 ScreenBeam Mini 2上方的蓝色指示灯亮起，表示电源已正确连接。好，紧接着在荧幕上呢就会出现 ActionTech 的 logo， 然后呢大概需要等待30到40秒的时间呢，让它完成开启的程序。那等待呢，等到桌面呢开始出现开始连接的画面之后，等待连接的画面之后呢，那就可以开始进行无线投影的功能。那能支援无线投影的话呢，在手机呢 Android 系统来讲呢，要 4.2 版本以上。那我现在这只手上的这只手机呢，它就是 Android 4.2 的版本。所以说呢，各位可以看到在手机的画面上呢，在快捷键当中就有一个叫 Screen Mirroring 的这个功能，也就是说这手机它有内建这个无线投影。当我点下这个 Screen Mirroring 的之后呢，它就会自动扫描附近的这个可用的这个接收器。那你点了这个接收器之后呢，它就会开始连接。好，那各位可以看到在画面上呢已经出现了正在连接的画面。那等到连接完成之后呢，就可以看到在手机的画面呢就可以跟荧幕呢进行一个同步。那可以看到现在目前已经连接完成了。所以手机的画面呢跟荧幕画面是透过无线的方式来去做连接。那这时候呢，你可以透过手机上的一些 App 一些程式呢，你就可以观看你想要看的一些内容。好，那你可以在家里呢，透过这个 ScreenBeam Mini 2呢，你可以去观看一些日剧韩剧就不用再局限于这个小的荧幕上。你可以投到你家里的电视或是较大的荧幕上面来观看。好，同时呢，除了观看影片之外呢，在家里当中最常会做的呢，也就是做这个照片分享的部分。那你也可以透过这样的无线连接的方式呢，将照片呢直接投到家里的电视或是大型的这个显示器当中呢，去做这个照片的分享。这不管是在家庭中呢，或是说在公司当中呢，都可以透过这样的方式来分享你的照片跟一些你手机上的一些相关的内容。好，那这就是呢，我用手机为你们介绍的这个无线投影功能。好，接下来呢，我要为大家介绍的呢是就是 UIBC 的讯号回传功能。好，那首先我先将这只手机呢断线。